欢迎来到宏观洞察，在这里我们不只提供答案，更启发思考。想象一下，一个比我们所有人都聪明的机器，可能在5到10年内诞生。这听起来像科幻片，但 DeepMind 的 CEO 诺奖得主哈萨比斯亲口说，它就快来了。AI 融入我们的生活已经无可避免，未来会怎样，则是一个更深层次问题。对人类而言，AI 到底是福音还是潘多拉魔盒吗？今天这期视频，我们来听哈萨比斯前2天在《时代》杂志专访中所传达的观点。访谈一开始，主持人问了一个概念性问题，他问哈萨比斯什么是通用人工智能 AGI 呢？哈萨比斯解释说 AGI 指的是 Artificial General Intelligence， 他们将其定义为一个能够展现出人类所拥有的任何认知能力的系统。用更通俗的话来说，它就像一个非常聪明的数字大脑，能像人一样思考和学习各种事情。接着主持人问哈萨比斯，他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意识到 AGI 可能不仅仅是解锁个别科学发现的关键，而是能够推动一大批科学发现的关键。哈萨比斯表示，从 DeepMind 一开始，他们的目标就是构建通用人工智能，这实际上也是人工智能这个领域在20世纪50年代最初的目标，所以在某种意义上，他们是在实现那个宏伟的梦想。他还解释说，在实现这个大目标的过程中，可以把那些通用的技术用在解决特定的问题上。他举了 AlphaFold 作为例子。他说 AlphaFold 要解决的问题及预测蛋白质结构非常明确，对社会特别是对生物学和医学研究本身就有巨大的价值。这种情况下用什么方法其实不那么重要，但他们是从通用方法入手，然后在上面添加一些针对蛋白质的特殊处理。他提到 AlphaFold 仍然使用了神经网络以及他们为游戏开发的所有技术，然后又加入了一些专门针对蛋白质的新东西。同时哈萨比斯也说，他们一直在推进通用的 AI 技术。现在这些技术显然应用在了语言领域，但最近也发展到了多模态基础模型。这些模型不仅仅能理解语言或者玩游戏，还能理解我们所处的整个空间世界环境，开始理解物理规律，并且能够处理图像、视频和声音等信息。想象一下，未来的 AI 不仅能跟你聊天，还能看懂图片、视频，听懂声音，甚至理解我们周围的世界是怎么运作的。既然这种技术如此强大，如果被创造出来，影响肯定非常深远。主持人就请哈萨比斯描绘一下最好的情况会是怎样。哈萨比斯说，他毕生致力于人工智能和通用人工智能的研究，就是因为他相信，如果这项技术被正确并负责任的开发，它将成为有史以来最有益的技术。他畅想了一下，如果我们展望未来10年甚至更久， AGI 或许有潜力治愈所有疾病，它还可以帮助寻找新的能源，比如可控核聚变，或者开发出性能更好的电池，以及像新型超导体这样的新材料。他认为我们当今社会面临的一些最大挑战，无论是气候变化还是疾病，都可以通过 AI 解决方案得到帮助。所以哈萨比斯描绘的乐观景象是，在10年后，我们或许会进入一个人类最大限度繁荣发展的世界，甚至可能借助 AI 带来的技术探索星辰大海。当然有最好的一面，也就有风险。哈萨比斯也一直强调要负责任的开发，避免风险。于是主持人又请他描绘一下最坏的情况。哈萨比斯回应说，最坏的情况其实很多科幻作品里都描绘过了。他个人最担心的主要有2个方面。第一个方面是人工智能将是一项了不起的技术，如果使用得当的话，但它同时也是一种双重用途的技术，而且它的力量会非常非常强大。这意味着什么呢？这意味着那些有不良企图的人或组织，他称之为坏行为者，可能会将这项技术用于有害的目的。这就带来了一个巨大的挑战，不仅是对 AI 领域，也是对整个社会。我们如何才能让好行为者能够使用这些技术来做一些了不起的事情，比如治愈可怕的疾病，同时又要限制那些潜在的坏行为者接触和使用同样的技术。哈萨比斯认为这是一个非常难以解决的困境。第2个方面是来自通用人工智能本身的风险。随着技术变得越来越自主，越来越像一个独立的代理，他认为这是未来几年的趋势，因为这样 AI 对有益的用户来说会更有用。我们如何确保能够一直掌控这些系统？如何控制它们？解释它们的行为？理解它们？如何设置有效的、不会被能力极强且能自我改进的系统轻易绕过的护栏？哈萨比斯指出，这也是一个极其困难的挑战。他总结说，主要就是这2大类风险。如果我们能处理好这2个问题，那么他相信我们就能迎来那个美好的未来。主持人追问，这听起来还不算是最坏的情况，那最坏的情况具体是什么样的呢？哈萨比斯进一步解释说，如果上述问题处理不好，那么你就会看到各种各样的有害应用。
比如与他们努力寻找治疗方法相反，有人可能会利用这些系统来寻找毒素之类的东西。很多时候，所有好的应用场景，如果你把系统的目标反过来，就可能得到有害的结果。他强调，这就是为什么他一直主张围绕 AGI 进行国际合作，因为无论这些系统在哪里，以何种方式构建，它们都可能被传播到世界各地，影响到每一个人，几乎是世界的每一个角落。因此，他认为我们需要国际性的标准来规范这些系统如何被构建，我们赋予他们什么样的设计和目标，以及他们如何被部署和使用。接下来，谈话转向了 AI 安全领域的一个热点话题。主持人提到，很多人在讨论这些 AI 系统有多大可能性会追求权力，会欺骗，会试图剥夺人类的权利并摆脱控制。主持人想知道哈萨比斯对此是否有明确的看法，这是一种默认的趋势，还是一种极端的小概率风险？哈萨比斯分享了他的看法，他觉得关于这些风险目前是未知的。他提到，在这个问题上有很多非常聪明的人，包括他的同事和著名的图灵奖得主，持有截然不同的观点。有些人，比如杨丽坤，认为这里没什么风险，很多担忧是过度渲染，而另一些人，比如杰弗里·辛顿和约书亚·本吉奥，则认为我们可能默认就走向了糟糕的结局。哈萨比斯说他很了解这些人，他认为正确的答案可能介于两者之间。既然争论的双方都有非常聪明的人，这告诉他，我们目前对这个问题的了解还不足以真正量化风险。他指出，也许随着我们进一步开发这些系统，会发现让他们与人类目标保持一致，或者控制他们，比我们现在凭空想象的要容易得多。事实上，目前为止，有些事情确实比人们预想的要简单，比如仅仅通过一些相对简单的强化学习人类反馈微调，就能让这些模型变成有用的聊天机器人。这本身就很有意思，所以哈萨比斯认为有一些证据表明，事情可能比一些最悲观的人想象的要容易一些，但是在他看来，风险依然显著存在。他强调，我们必须谨慎地进行研究，来量化这些风险到底有多大，然后尽可能有预见性地提前去应对它，而不是等到事后再处理。因为对于如此强大和具有变革性的技术，事后处理可能会带来极大的风险。访谈中提到，无论这个问题的答案是什么，人工智能对社会的影响都将是变革性的，达到我们有生之年从未见过的程度。主持人注意到哈萨比斯也是一位父亲，就问他作为家长，他如何思考在一个可能发生巨变的世界里抚养孩子。哈萨比斯回应说，其实在我们这一生中也已经见证了很多变化。他回想起自己的童年，那是计算机时代的开端，他从一台小小的 ZX Spectrum 电脑开始学习编程，再到他早期在游戏行业为主题公园这样的游戏做 AI， 而今天我们有了像 VEO 这样的系统，可以生成完全逼真的视频。他感慨道，在20-30年前，这简直是难以想象的。但他接着说，然而我们人类应对了这一切，我们似乎适应了。他认为人类具有几乎无限的适应能力，这是我们的一大优点。我们似乎会对自己当前所处的环境和技术习以为常，比如今天的智能手机、电脑和无处不在的互联网。现在的孩子们把这些都当作第二天性。他推测，对于即将到来的 AI 变革，情况可能也会是这样。不过他给出的建议是，就像我们在计算机时代所做的那样，我们必须拥抱即将到来的变化，学习这些新工具，学会如何有效地使用它们，并充分利用它们。他认为，如果你能以正确的方式使用这些工具，你会在创造力和生产力方面都得到某种程度的超级加力。他觉得这可能是我们将要经历的下一个阶段。他进一步推测，现在伴随着这些工具成长的孩子们可能会学会各种全新的工作流程，这些流程的效率可能是我们今天难以想象的。主持人又问，有没有什么作为家长因为预见到 AGI 即将到来而做的不一样的事情？哈萨比斯说，他经常被问到类似的问题，比如现在学习编程、数学，甚至像国际象棋这样能锻炼思维的东西还有没有价值。他认为还是有的。他以编程为例，虽然编程的本质正在改变，未来几年可能变化非常剧烈，甚至在某种程度上变得更普及，因为人们可能会开始用自然语言而不是编程语言来编程。这样一来，价值的重心可能会更多地转向创意和设计层面。他觉得这将是一个非常有趣的时代，但是他相信那些能够从中获益最多的人，仍然是那些对这些工具的原理制造过程有深刻技术理解的人。因为只有这样，你才能知道他们的局限性在哪里，他们的优势又在哪里，从而更好地利用他们。接下来主持人问了一个关键的问题，什么让你夜不能寐？他回答说，
对我来说是国际标准和合作的问题，不仅是国家之间，还有公司之间、研究人员之间，因为我们正走向 AGI 的最后阶段，我认为我们就在临界点上，可能我们还有5到10年的时间，有些人说更短，我不会感到惊讶，这就像一个概率分布，但它正在到来，无论如何，它很快就会到来。他进一步补充说，他不确定社会是否为此做好了准备。我们需要深入思考这个问题，还需要思考他前面提到的那些关于系统可控性以及如何管理对这些系统的访问权限等问题，确保一切顺利。所以他认为前方还有很多挑战，需要大量的研究和讨论。接下来话题转到文化方面，主持人问哈萨比斯，他认为哪些电视剧、电影或书籍比较准确地描绘了人工智能？为什么？哈萨比斯分享了他喜欢的电影，要展示 AI 能有多么有用。他很喜欢电影《星际穿越》里的机器人，他说那些机器人非常乐于助人，知识渊博，最后还能自我牺牲。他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展示了机器人助手或帮手如何在世界上发挥巨大的作用，而且还很有幽默感。而在稍微黑暗一点的方面，但同样在他年轻时启发过他的是像《银翼杀手》这样的电影。这些电影提出了有趣的问题，比如关于自主系统，他们是否有意识。他认为《银翼杀手》在某种程度上是一部哲学作品，探讨了关于人性的本质等深刻问题。主持人顺势提到，关于 AI 是否接近拥有意识的问题，现在似乎越来越被提及。哈萨比斯明确表达了他的看法，他觉得目前的系统完全没有意识。他的建议是，如果我们有选择，并且如果我们理解了什么是意识，那么我们应该首先构建那些明确没有意识的作为工具的系统，然后我们可以利用这些工具来更好地理解我们自己的心智，以及我们都能感受到的意识这种现象到底是什么。他希望将 AI 用于科学领域，推动神经科学的发展。等我们理解了意识之后，或许才可以考虑下一步，去思考构建有意识的系统。访谈接近尾声，主持人提出了一个轻松点的问题，如果可以举办一个梦想晚宴，可以邀请任何在世或已故的人，比如说邀请4位客人，他会选谁？哈萨比斯觉得这很难，只选几个。主持人说可以选6个。哈萨比斯说他可能会邀请很多他心目中的科学英雄，比如肯定会邀请艾伦·图灵、理查德·费曼，可能还有牛顿和亚里士多德。主持人又问他觉得餐桌上的谈话会是怎样的。哈萨比斯推测有这样一群人在场，谈话很可能会非常哲学化，可能会围绕这些问题，这些 AI 系统的局限性是什么？他们能告诉我们关于现实本质的什么信息？他相信 AI 确实能够，并且将来也会更多地告诉我们关于我们周围宇宙的奥秘。他认为人工智能将成为科学的终极工具，这始终是他的热情所在，也是他计划使用 AI 的方向。这时主持人又补充了一个问题，因为还在录像，主持人观察到，很明显哈萨比斯首先将自己视为一名科学家。主持人问他更多的将自己看作是科学家还是技术专家？他身在伦敦，远离硅谷，他如何定义自己的身份？哈萨比斯非常清晰地回答，他首先且最重要的身份认同是科学家。他解释说，他一生所做的所有事情都是为了追求知识，试图理解我们周围的世界。他觉得自己从小就对所有重大的问题着迷，对他来说，构建人工智能是他探索这些问题的一种方式。首先是构建一个工具，这个工具本身就非常引人入胜，它关乎智能、意识，这些本身就是最大谜团的事物。然后这个工具还有双重目的，因为它也可以被用来研究我们周围的自然世界，比如化学、物理学和生物学。他反问，还有什么比这更激动人心的冒险和追求呢？所以他首先将自己视为科学家，其次可能是一位企业家，主要是因为这是把事情做成的最快方式。最后或许是一位技术专家或工程师，因为最终他不仅仅想在实验室里进行理论研究和思考，还希望在世界上产生实际的影响。他觉得这就是他身上工程师那部分的体现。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感谢各位的观看，希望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启发，记得点赞、订阅并打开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更新啦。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互动，我们下期再见。